爱的朋友们，新年的钟声已经敲响，美好的祝福随之而至。新的一年，新的开始，我要送你崭新的祝福，愿你在新的一年里福运常相伴，事事都顺利，身体更健康，全家都幸福。元旦快不到了，我要送你一枚甜蜜烟花，绽放出爱情痴狂的火花，还要送你一枚顺利烟花，喷涌出事业辉煌的礼花，最后送你一枚幸福烟花，开放出甜美如意的心花。祝你元旦快乐，万事如意，我的朋友，这是我对你深深的祝福。愿你在新的一年里，一家和和睦睦，一年开开心心，一生快快乐乐，一世平平安安，天天精神百倍，月月喜气洋洋，年年财源广进，岁岁祥和祥和。新的一年已经到来，愿你脱去一身的疲惫，将精神振奋，忘却一年的伤心，将快乐充沛，走落一切的郁闷，将朝气携带。祝你元旦快乐，好事连连。看到本视频的朋友，别忘了把新年的第一份问候送给你身边的朋友，让大家一起来接收新年第一天的喜讯。安波。许下一个心愿。